9月全社会用电量涨了4.5%，为啥你家电费没涨？国家能源局数据显示，9月总用电量达8886亿千瓦时，电商、数据中心所在的第三产业用电增速超6%。但多亏 AI 节能技术，一边满足用电需求，一边帮大家砍电费。产业端早就靠 AI 省钱。太原某机房装了 AI 温控大脑，能提前30分钟预判温度，月节能率最高达68.7%，99个站点已省102万度电。某物联的 AI 设备更是帮工厂累计省电超27亿度。用电量涨是经济活，AI 省电是智慧。